啊？嗯，行。小王把人叫过来。啊，这酱是辣的吗？不辣。喜欢辣的话自己加辣椒。我这个酱不太辣。小朋友，你吃啥呢？鸡柳啊，给我吃一口。鸡柳啊，臭豆腐。给我吃一口。够了够了，我一会儿给你多加一块啊。我尝算了，我用手抓了，一会儿把手弄脏了。一会儿大哥给你多加一块啊。旁边没人卖，有人呢。小王把人叫过来，看你后面。把人叫过来。把人叫过来，小王，把人叫过来。微信收款5元。你要看你后面，你要注意工作呢。刚几号？49号多少钱？来，49号5块，49、50的，50号5块的啊。来，50号5块，51呢？51 5块的啊。来，51 5块，52呢？都把钱付一下啊，各位美女，都把钱付一下。52号2个2块哈。2个2块。好。微信收款3元。买饼的都提前把钱付一下啊。53呢？53号。53、54。40块。下一锅啊。少2个，总少1块啊。那个是算上我的总共那就是3个2块。微信收款10元。